所周知，刘德华在娱乐圈可是公认的好人缘，他跟每一位明星都相处得非常的融洽，从来没有听说他和某人闹过矛盾。但是就是有这么一个人打破了刘德华的忍耐限度，让他说出了再也不会合作这样的话。连郑佩佩都说刘光想搞演员的脸，这位演员是谁呢？他就是张柏芝，你们都没有想到吧，我们的女神竟然是这样的人，害得性格温和友善的刘德华都这么忍不住对他发脾气。到底是什么事情让刘德华怎么生气呢？原来当时张柏芝和刘德华演过一部大块头有大智慧的戏，这部戏可是小泰当时极力为张柏芝争取到的，可以说张柏芝当时的资源是很雄厚的，背后也有人为他撑腰，导致他开始有点目中无人。在走红的时候经常因为耍大牌被人所吐槽，那个时候刘德华演的大块头每天都要添50多斤的肌肉在身上，让电影的效果看起来更好一点，而一个人带着50多斤的东西在身上已经很累的了，还要吊着威压，更是超级的难受。而那时候的张柏芝正在和别人打电话，不顾一旁已经准备好了的刘德华。要知道当时的刘德华已经很好了，要不是看在向太的面子上，他根本就不想和张柏芝一起拍戏。而且当时电话的内容还不是一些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女人单纯的聊天，聊包包这些，这使得刘德华非常的气愤，说到不会再合作。不止刘德华吐槽过张柏芝，就连老戏骨郑佩佩也曾经在节目中讲到他，说他的工作态度不是很好，不认真，给香港演员丢脸。但是郑佩佩老师当时还是很慈祥的，还给他找了个理由，说可能是因为他的家庭原因才那样子做的，我觉得这才是演员该有的样子。本来张柏芝和向太的感情就像母女，现在搞得连向太都非常的讨厌他，很多跟他合作过的演员也对他没有好感，所以做人还是不要太过于自大，就算有演技有颜值，人品不行也不会得到太多人的喜欢。